好，首先先说明哦，如果你不是牙医系的学生的话，可能会有一点点困惑。除了刚刚同学之外，还有谁不是牙医系的学生？好，结果好像见过你们两个人，为什么？好像他们都会出现在那个程序员，可是这不是程序员，这是计算机概论。医工为什么需要修计算机概论？我们是来听一下，哦，好，那你们下礼拜可以不用来，然后等一下你们就可以离开。好，这堂课很明确哦。虽然说这堂课这个我接收到的指令是这学期开始要帮牙医系上这一个计算机概论，好，但是很不幸的哦，这个按照过去你们学长姐的反应，计算机概论对你们来说是完全没有用的一堂课。所以我相信各位来上坐在这边的那个心情跟上那个军训课差不多的，但是有一点不太一样，是从这个学期开始哦，我在计算机概论后面哦加上一个 for dentist， 也就是说其实在我们这学期的这个课程设计上面，我们其实已经不是走传统这个计算机概论的这个课程内容了。好，我自我介绍，我是卢家峰，所以那个有的时候考试会出现我的名字是哪一个，所以你自己记一下。好，来，如果我说这个是我们的课表，应该说这个是大部分计算机概论的课表都长这个样子。好。从这个 data storage、data manipulation 到 abstraction、operating system 跟 network 跟 internet、algorithm、programming language、database 跟 computer graphic 跟 artificial intelligence， 这一些就是你们学长姐讨厌的课程内容啊。但这些是大概全台湾80%-90%上计算机概论都会上的内容啊。但是这个很抱歉了，你们看到这东西的想法大概就这个样子，就是外号这是 for 资工系或 for 电机系 ，but not for me 啊。所以至少对你们学长姐来说，这个是在上完课之后，我不知道是之前哪位老师上的，不过在上完课之后，强力的推荐你们的系主任说服他说，计算机概论可以从你们的这个课纲上面移除掉。好，那 of course 这当然对你们来说是一点用都没有。不过各位要先了解几件事情哦，虽然你们对于这个电脑对你们来说应该是一个我猜应该就是上网用的东西或者做报告用的东西，好，可能还要打电脑。But anyway， 各位还是要注意一下，从去年的1月开始，看这是，当然现在他已经不是总统了，不过去年的这个1月的时候，其实奥巴马就已经在美国推动了一个从幼稚园开始到高中都要一直上这个电脑科学的一个这个我们说 initiative， 是一个所谓这个共识或者是一个倡议啊、哦，也就是说他其实要开始提倡在美国内部的一个这个电脑科学的课程。那其实台湾的微软当然很多不同的这个国家的分布嘛。那在台湾 Microsoft 其实在这个去年底的时候，他们其实从前年就开始了，他们从前年开始就在推动所谓全民写程式或全民的这个电脑科学教育的一个这个 promotion。那去年的这个活动，其实连总统也出席了这个活动，而且他很明确的说明了，在107年的课纲开始。这个小学跟国中开始都必须要教所谓电脑科学。所谓电脑科学不是像各位写个什么 BB 就结束了，是真的开始要教这一些电脑很重要的一个基础知识。Yeah， 但我知道各位看到这边，以各位聪明的头脑还是会说，应该是 for next generation， not for me， 好，还是跟我没有关系啊。这件事情校长表示，来牙医系的学生还是要上机改，因为连总统都在提倡，校长不能够违背嘛，所以这个。请各位明白啊，这个既然它是必须得上的东西，各位就得要面对哈。但是几个问题先询问各位一下，会自己配电脑的人举手。好了，算了，先问别的问题。会用电脑打游戏的人举手，不管你是玩很简单的或是很困难。大家现在不打电脑还算是学生吗？这有那么少人？所以你们牙医系生下来就要帮人家磕牙齿，是不是？怎么可能？第一个问题，会帮自己买电脑。通常如果你今天电脑坏了，通常电脑坏对你们来说就是电脑开不了机，或是用一用会宕机，或速度太慢，或是游标不动，就当这电脑挂了啊。电脑挂的时候你们会做什么事情？打电话给你爸妈。如果你们还没有工作的话，那打电话给你爸妈就会说，我希望买一台新的 notebook 或新的电脑。Fine。那通常身为爸妈的不会说，那你要什么配备？你要什么规格？你要玩什么 game？ 你要做什么事情？不会，爸妈只会问一句话 ：How much？多少钱？你要多少钱？好，这个是第一个问题哦。但是在你们自己的这个心目中，如果今天你爸妈无上限给你，比如说 ，OK， 哎呀，那么认真的考上牙医系，给你6万块，啊，问题来了，6万块你要买什么样的电脑？这是一个很基本的 question 哦。在你们现在宿舍里面，我调查一下，有自己 notebook 的人举手，我看一下。
有桌垫的人举手看一下。大家都用 notebook， 只有一两个。但是你们在买你们自己 notebook 的时候是怎么决定 notebook 怎么买的？第一个就是看现在什么状况，比如说拿 Mac 的人举手看一下，不切实际啊！我个人是 PC 派的啊，我上课所有程序员都叫他们把这个 Mac 给换掉，所以通常 Mac 在最后一堂课都会容易拍卖的对象。上一堂课我们的这个 Mac 一台卖了5000块，第二台只卖了500块，就是大家都不喜欢 Mac 啊。那你通常？然后之后已经做选择了，你要卖给我其他学生是可以的，5000块或500块 ，whatever。那其他人怎么选择电脑的？是进到店里面就说我要台 notebook， 或者你就是上网 Google 一下，现在哪一台 notebook 最好？你都是发文吗？发文问说，请问现在哪一台 notebook， 或者我有多少钱我要买哪台 notebook？ 好，说实在，这是一件非常非常悲哀的事情。为什么悲哀？我跟各位保证，你们其实每一天除了上课以外的时间，几乎你们回到宿舍，除非你有男女朋友，好，你回到宿舍之后，你在宿舍里面的时间除了睡觉跟洗澡之外，80-90%都在电脑前面。但是 eventually 你根本不知道电脑是该怎么选择，跟电脑是怎么样。所以有一天你自己赚钱，或者有一天你们各位有50%以上的机会，你们会成为自己的牙医的开业医。在你们诊所里面，你们要选择电脑配备的时候，你还是只会掏钱给厂商说，反正我就是要我这个 clinics 可以 work， 所以就看你的预算多少。但是你还是不知道该怎么选择电脑配备，这个是目前普遍哦。在怎么样高科技的时代，80%以上大学生还是连自己的电脑该怎么挑都不知道，这是一件非常非常惨的一件事情。那电脑规格，各位会看电脑规格吗？啊，各位连选电脑都不会，那电脑规格也不会。各位只知道 CPU 哪两个厂牌最有名？等一下，连 CPU 都不知道，举手给我看一下。要诚实一点，快点快点，这跟你的考试成绩有关系。如果你一开始不会 CPU， 后来会 CPU， 你可能就满分了。啊，非常好，有六位同学，勇于面对自己，不要怕啊。我也不会亚裔的任何东西 ，It's fine。虽然你们现在也不会，才大一啊。CPU 电脑的这个所谓处理器哦 ，Intel， 各位你也常听到，各位可能听过什么 i7、i5、i3， 但各位知不知道 i7 现在有几代了？不知道。期待哦，后面的几位同学是高手啊，就是常打电的。但是时脉是什么东西？它的快速记忆体是什么东西？这些你通常都不知道，更不用提显示卡、记忆体、主机板，这些都是好像听过，但是对你来说一点意义都没有东西。但是告诉各位，这些东西都关系到电脑的价钱。如果你们连这些东西都不懂的话，抱歉，你们其实应该算是1983年的人嘛，那时候大家都不会选电脑。现在 supposedly， 如果你是个大学生，受过国民教育。Suppose 你应该要知道这个怎么做、啊。那再来，如果你在宿舍里面网络断了，你会做什么事情？除了三字经之外，三字经之后的东西是什么？通常大家的反应就是，网络断了之后就会先，好，完了之后呢，就会直接问旁边说，你网络怎么断？旁边同学如果也断，就跟你说，我的也断了。好，那接下来你会做什么事情？要么打电话给社监，如果在半夜只打电话给社监，或者是要么你们就只能等嘛。那大家通常这个时候就会干嘛？离开你的位置，打开宿舍门，开始敲旁边同学这个宿舍说：“你的断有没有断？”然后就会说：“我的也断了。”好，那这样的情况就是大家都知道网络断，但是没有人知道发生什么事情哦。各位也是蛮可悲，因为除了我刚刚所说80-90%你坐在电脑桌之外，手机的网络也好，电脑的网络也好，是你只要拿到电脑或手机之后，第一件要做的事情就是连上网。我不相信各位一天不会 check Facebook、Twitter， 或是 check 你的 email， 或者是看一些什么新闻，或者 shopping anything， 一定会用到网络。如果有一天你爸妈跟你说你最近成绩好像变差，我把你手机没收、电脑没收，你一整个礼拜不可以上网 ，go crazy， 这是现代人一个很重要的标志特征。可是问题是，网络是怎么连上去的 ？You don't know。网络断掉该怎么处理 ？You don't know。或者是如果你拿到一台新的电脑，很开心，你爸妈砸了钱给你买一台最新的电脑 ，Mac 也好 ，PC 也好，进到宿舍第一件事情就是我要怎么连上网 ？I don't know。通常这时候你就打给咨询师，或是有同学会很贴心的帮你设一下。不管怎么样，我刚刚所说的帮自己买一台电脑跟连上网这件事情，是现在所有的人在你的青少年时期或大学时期，至少会碰到一到两次的一个现象。我不相信你一台电脑会用10年，不可能。现在大家电脑的平均使用寿命是大概2-3年就会换一次，跟手机差不多。那
你连该怎么跳你都不知道，你只知道我要追星追好，或是听店家的，或是反正如果你爸给你六万块的预算，你就买六万块，反正越贵越好，大错特错。因为一般如果你只是砸钱换说买到的都是所谓的套装电脑，套装电脑规格是烂到不行的，就是它最多只是钱很高，但是规格里面可能三四样是重要，你可能只买到一样是最好的，那就是因为你们不知道怎么看规格。所以对各位来说，其实电脑说穿就是一个所谓全功能娱乐中心，非常可悲。但是问题是在现在的科技里面，你可以不用求自己会写程式，但是如果连电脑是怎么运作跟怎么样帮自己选购电脑或者怎么架构好的资讯设备都不会的话， well 你应该脱节的非常严重。那实际上先前听到这个学校反映说亚裔系学生一直在 complain 说计算机跟他们一点关系都没有，这是一件非常可悲的事情。我刚刚前面所说的是前半段，你 at least 身为一个人，不是身为一个大学生，你应该会的东西，但是很不幸，大半人都不会了。我现在说的下半段这一句话是，身为一个现代的牙医，你应该会做的事情哦。现在的牙医诊断跟各位过去所认知的不一样，并不是开个头灯，这个手伸进去刮一刮就结束，不是这个样子哦。现在的这个牙科里面，牙科的影像。电脑辅助诊断，甚至我们说现在的齿模雕刻还可以通过所谓 3D printing 的技术都可以做到。那这一些没有一个东西是跟电脑无关，没有一个东西跟电脑无关。如果你不了解电脑的一体规格，你不了解程式语言的基本架构，你也不知道程式如何跟电脑沟通，才能够达到所谓牙科影像处理电脑辅助诊断，我们称作 computer aided diagnosis CAD or 3D printing。 那 3D printing 是怎么 printing 出来的？你要去列印一个 3D 的物体或加工，总是要有蓝图嘛。这个蓝图哪里来的？当然不是你凭空画出来，或是别人的牙齿，不是，一定是那个病人进到你的诊所之后，你用了一个 3D 的一个 imaging system， 比如说空病 CT， 我们所谓电脑断层。好，一旦扫完之后，重建出它 3D 的齿模，将这个 3D 齿模的蓝图转换成 3D printer 可以认识的格式，最后 print 出来。这样的一个流程呢，其实如果你说你连最基本的东西都不懂，很抱歉，机器怎么跟电脑沟通，影像怎么处理，跟最后怎么 print 要出来一个你可以相信、可以放到病患口中的东西，如果你这都不会，那很抱歉，你只是一个准备来学一些基本怎么填牙齿或者是拔牙的牙医。但是很抱歉，现在世界不是这样来，所有在现今世界里面跟牙医相关的重要 journal。通通都在提到所谓 modern technique， 就是所谓 CAD 电脑辅助诊断以及 3D printing， 这些都是必须各位学会。那我也相信各位在你们这四年到六年这个过程中，其实你们的专科老师们、专业科目的老师们都会把相关知识 deliver 给你们。但是 anyway， 计算概论既然是各位逃不掉的必修课，我只希望在这一堂必修课里面，你们至少要有非常 basic 的基础，我们称作是 infrastructure， 叫做基础建设。各位如果连这些基本概念都没有的话，其实后面专业科目老师们在讲，其实你们的感觉就只是他是教授，他说了算，但是怎么实现我不知道。 maybe 未来我有钱之后扣个厂商，厂商会帮我 set up， 但是很可悲，这跟你拿了六万块到光华商场说我要买一台顶级的 notebook 是一模一样的道理，非常的可悲。所以各位 at least 你在计算机概论里面经过一整个学期，竟然坐在这边就把它学会的事情了。所以我刚刚提到非常多的事情，你在你的生活中，电脑不可能没有网络， notebook 不可能没有网络，手机也要网络，甚至你要印报告的这些东西通通都要网络，没有一个东西不跟电脑硬体还有网络有关系。但是各位对它根本就是一个非常大的问号。那我刚刚所提到的牙科影像，我们说的这一些电脑辅助诊断或电脑这一些 3D 建模跟 3D printing 也都跟这个电脑还有网络息息相关，资料传输就要靠网络，这些计算都要靠电脑。所以我想这个是各位至少在这个学期里面的计算机概论，我不求各位学会这个其他电机系或者这东西在学那些什么电脑基础理论，什么binary 什么一零的二进位十六进位，那些对各位来说一点用都没有。所以就算我刚刚说了这么多电脑多重要，原本这个课纲对各位来说你还是不需要这个东西。不是说身为一个我们说全人好，一个所谓跨领域或是我们说完整知识的全人来说，不是说这东西对你来说不重要，但是很不幸的，在你们的这个牙医生涯里面，你们真的要用到这一些所谓真正核心的计算机概论，你们的使用率大概是低于 10% 以下。所以这点我非常同意。所以在我看过这个
你们前一个学期的这个 Jenny Geller 的这个课纲之后，我也发现这跟你们的需求是完全不符的。所以言归正传，这一学期我们的目标很简单，我并没有打算要考试压你们，因为我知道你们对这个东西的兴趣非常有限，但是我只能试图说服你们这个东西对你们来说是必要的，好，是非常必要，是身为一个人，身为一个大学生，跟身为一个现代牙医所需要的知识哦。那稍微修一下课纲，我们现在把这整个教学目标分为这两部分哦。第一个目标很简单，至少你是个大学生，你是个现代的大学生，你不能连一个电脑的配备规格都不知道，所以第一个目标是让你们先了解 at least 一个简单出发点，下一次当你要换电脑的时候，你不要回去就把你弄个砸烂换台更好了，不是，如果你换电脑的时候，下一次你会知道该怎么帮自己选电脑，这是非常基本的事情。那除了选购电脑之外，电脑其实有非常非常多方便的技能，我所谓的技能跟你的专业无关，是你身为一个人，比如说我走出去离开我宿舍，我想要连回我的 notebook， 我可不可以做得到？只要你手机有 4G， 你都可以轻易的连回你桌上的 notebook， 偷看有没有人在用你的电脑啊？不是，这个不是重点。但是所谓的远端遥控，所谓的云端空间，所谓的一些操作的技巧，包含你的作业系统跟一些你常用软体的这些技巧，都是你们应该学会，而非只是像你所说念书就好，不可能的事情。就算是你们现在都只知道要 Google。但是 Google 其实还有非常多不同的东西你们可以使用，所以我想说，第一个目标是至少先让你成为一个现代的大学生，这是第一件我们要做到的事情嘛。那第二件事情是，不要再以为你们只要学会牙医的基本技巧就好，你们其实是一个现代牙医，所以拜托你们千万千万不要连系统是什么东西、电脑什么都不知道。那未来你们一半以上都会自己开业的是浪费钱，你们可以把那个钱给我当你们那个咨询顾问，然后帮你们架设那些都没有关系，但是。At least 你们需要一些 basic knowledge， 就是你们必须在这堂课里面对你们自己的一个要求。所以我们看一下课表，这个是前九周，也就是我们所谓这学期里面上半部分了。各位可以看到，其实我们会从今天的课程介绍完之后，我们会谈一下电脑里面一些基本架构，但是我不 care 那些专业术语，我 care 的是你们在选购电脑的时候会看到一些名词跟怎么样做选择。所以我会花两周的时间跟各位介绍一下所谓处理器、记忆体、硬碟跟你的这一个 power supply， 就是我们所谓电源供应器哦。第二周我们会谈到所谓主机板、显示卡跟其他的一些配件，这个是我们第二跟第三周。那第四周呢，我们会开始做一个简单的评比，怎么样去决定所谓价钱跟电脑的效能？大家在玩游戏都只知道我的显示卡要很好，大家都知道我的显示卡上面搭载机体要够高，大家都知道我的 CPU 要够快，大家也知道我本身的固电机体至少要什么8G、16G， 但像我们在研究用，我们至少用32G。那这些东西要怎么去评比？当然会说我有钱我什么都买，可以，如果你要配出一台真正的我们说放在桌上可以用的这种个人桌上型电脑，你大概需要花7万到8万，但是对于一般的爸妈来说，你刚才讲到7、8万谁理你啊？所以怎么样在有限的预算里面去选择最高效能，这还差一件事情哦。 price 是价钱， performance 是效能，你还差一件什么事情？需求。很多人只以为我就是要在有限价钱追求最高的配备需求，那是错的。你要先了解你要用你的电脑干嘛。如果你只是要打 Word， 拜托你就随便买一台就好了。但是如果你要打 LOL， 那是另外一回事。那如果你说你要玩更多不同的游戏，那可能另外一回事。但是如果你要做到我刚刚所说的 3D printing 或 3D 的这个绘图的话，你需要更高阶的一些电脑，或 at least 你需要好的绘图卡。所以这个在第四周的时候，我们跟各位谈一下所谓需求、价钱跟效能这三件事情，你应该怎么样在选购电脑做一个选择。那第五堂课我们会谈一下 DIY Do It Yourself， 什么意思？各位大部分买都是 notebook， 这是现在学生住宿舍普遍的一个情况。但是说实在的，各位手上的这个 notebook 能够升级的东西非常非常少，因为 notebook 就跟手机一样，它把所有元件压到一个他们原先所设计好的这个壳子里面，所以它的接线方式扩充的机会其实扩充机会是非常非常 limited 的，因为它必须要有特定的形状或特定的 size 能够装到这个电脑里。那真正如果你想要所谓修复短话，就是价格便宜但是这一个性能非常高，而且非常适合跟着你一辈子的这个电脑，你需要学会怎么样去组装一台桌上型电脑。当然这堂课的目的不是要让你成为光华商场里面那个店员，不是要让你组电脑，但是你要知道，当我今天发现我要这个 do something 的时候，发现我连开个档案都要等个一分钟很讨厌的话，你需要升级什么配备，该怎么去升级，这件事情是我们在第五堂课去谈的。
相信我，升级绝对会比你买一台全新电脑便宜很多，而且你可以切中要点去做这个金钱上的一个花费。那第六堂课我们会谈一下电脑一些周边，各位常常会觉得用 notebook 很方便，但是如果各位是跟我一样的电脑使用的重度患者的话，你会发现电脑那个 notebook 那个荧幕跟角度会让你非常痛苦，你每次都要稍微低着一点头看着那个小小12寸到13寸电脑荧幕，那是非常痛苦的事情。那实际上我们说这样的电脑可以选配非常多不同的，比如说够大的荧幕，像我们现在在用可能跟年纪有关系，但我们现在用至少是23寸以上的荧幕，那我们办公室都是放27寸的，那甚至是双荧幕，也就是说一台电脑我们会输出两个荧幕。那这一些当我们在选购荧幕、选购键盘、滑鼠，甚至我们说选购这个 printer 的时候，一些相关的条件跟配备规格该怎么选，这个是我们在第六周会谈一下。第七周我们会谈到一些比较实用技巧，就是当你手上已经有了一台堪用、好用、能用的电脑之后，你能够拿你的电脑做什么？绝对 more than what you think。或者我们说，当我们今天去 mimic 去模拟一个拿到新电脑的时候，接下来你会面对什么事情？作业系统怎么灌？硬碟怎么分割？网络怎么设定？甚至是一些软体怎么安装？以及当我离开房间之后，我还能对我的电脑做什么事情？诸如此类的事情，都是一个身为我刚刚说过一个人或一个大学生你应该要学会的事情。这是我们在第七周的时候跟各位分享。那我们第八周，因为那个是我不知道现在为什么儿童节要放假，不过儿童节好像就是4月4号，那4月3号是一个调整弹性放假，所以这一周是放假的。那个各位特别记得我们这个礼拜六还有课，因为那个228星期二放假，所以227弹性放假，所以那个这礼拜六其实是补班补课，所以我们在这个礼拜六就会讲我们的第二周的课程。好，所以各位从上班学习课就知道很明确的，如果你上完这个上班学习的课，你还不知道怎么样帮自己挑电脑的话，请你不要告诉别人是修我的课，你就说你是修上个学期那个老师的课 ，whatever。这个是一个我们说过拜托，你身为一个大学生，你一定要会的东西哦。所以这个是我们上学期的一个目标。那各位看到这边有个期中考，我个人非常讨厌考试，因为考试我要出题还要改考卷，很讨厌。所以我们的期中考很简单。你们现在应该有45个人，可是我不知道其他外系的人加起来会有几个，不对，历史应该有45个同学。期中考很简单，我们会分组，分成4到5个人一组，概念很简单，就像是一个电视节目一样，我会告诉你，现在我给你多少 budget， 比如说50000块，我会有什么要求，你会打开你的电脑，在网络上开始 pick 你认为好的规格跟电脑，然后报告给我听，这是非常简单的事情，所以它是一个有点像即时采购的一个动作。你们会有足够多的时间让你们的小组做讨论，但是身为一个人在这个虚拟的模拟里面，你应该要学会怎么帮自己挑电脑。所以你们从现在开始可以开始去 pick 那个会挑电脑的同学，或是 yeah whatever 啊。所以期中考很简单，它是一个虚拟采购的一个分组竞赛，就这么简单。好，下半学期如果你是牙医系同学的话，抱歉，这门课真的是为牙医系同学设计的，所以如果你是外系的同学，可能会真的非常抱歉，你可能会觉得有点烧不到你想要学习的养助。但是这个我们说牙医系同学特别注意，我们在下半学期里面不得不导入一些所谓程式语言的部分，因为说实在的，你有电脑的硬体设备很炫很酷，但是你除了装软体跟装电之外，你什么事都不会做。如果你真的要让你的电脑为你做事情的话，我不得不说程式语言是非常重要的中介，因为就像是你要跟外国人沟通，你必须要学会他的语言，或者他至少要学会你的语言，你们两个必须要 have 所谓 common language， 就像你跟电脑必须要 common language 才能够 push 他帮你做事。我们说电脑可以没日没夜，就像我们的实验室电脑是从来不关的，因为就算我现在在那边上课，我的电脑都还在跑程式，帮我 run data， 帮我做分析。如果你想让电脑做到这件事情，你必须学会怎么跟电脑沟通啊。所以我们在这个下班学习里面会开始导入一些程式语言，但是各位了解一件事情，我根本不预期各位会在短短的一个学期里面学会程式语言，那是不可能的事情。我相信以各位的兴趣跟志向来说，你大概花一整个学年也不会学会程式语言。所以程式语言在这堂课里面角色很简单，它是 try to 英文叫 seduce， 就是诱惑你们，就是试着要让你们知道，其实如果有一天你下定决心了，你要学会如何去操控或使用你的电脑的话，程式语言可以帮你做到什么事情。所以我们在这一个下半学期的课程里面，你会注意到其实一开始我们会先从你很熟悉的这个作业系统开始，但是从这个第11周到这个第13周，你会注意到这三周
会试图给你们一些实际的例子，告诉你如果你学会程序语言你可以多做哪些事情。当然你会说，老师这不是废话吗？很多很厉害的程式都是由程序员写成的。不，我要告诉你是跟你们最贴近的，跟牙医相关或是跟你的 daily life 有关系的。比如说如果你要整理电脑里面档案，其实你也可以用程式语言帮你整理。你可以与其花一整个下午帮你从把某个照片贴从一个资料夹贴到什么资料夹之外，你也可以用程式语言帮你做这件事情。那更不用说牙医，牙医里面其实我们刚刚提到电脑辅助诊断跟牙科的影像，如果你希望能够 extract 取出一些对病人真的有帮助的资讯的话，你需要程序员的帮忙。那我想在我们这个第十一到第十三周，从一个第十一周程序员的这个能耐，我们做一个基本的 demonstration。第十二周我们介绍基本程序员的一个概念。第十三周介绍一个所谓程序里面所谓的 GUI Graphic User Interface， 也就是通常百分之这个七八十会做分析的人。不管牙科也好，牙医也好，或者是其他的这个学门也好，会做分析的人其实有一大半人都不会写程式。那他们怎么做分析？他们会有适当的软体可以做分析，包含统计软体，包含影像处理软体，包含 3D 建模的软体。但是这些软体的来源都是谁？不得不说还是程式员，只是因为由工程师或者这个由这个程式设计者将它包装成所谓图形使用者界面，叫做 Graphic User Interface。所以让你可以像使用 Word 一样，我只要按按 button 就可以把字颜色变色，帮我按一下什么这个字体大小之后，我就可以把字放大或缩小。那每一个动作其实都是你跟这一个使用者界面的沟通，让使用者界面可以把你的指令改成程式码之后送给电脑去执行。所以在第十三周的这个所谓图形使用者界面，让各位稍微感觉一下到底图形使用者界面在你和程序员中间扮演什么角色。那这个反而会是各位未来在你们的这个职业过程中或研究过程中最容易使用到一个这个程序员的一个部分了。第十四周开始，十四周到这个第十七周，其实都在谈所谓牙科影像的部分。那各位其实会发现，牙科影像在这个诊所或 routine 的这一个 service 或者我们说medication 里面，其实它扮演非常重要的角色。所有病人进来，其实他除了张开嘴巴给你看之外，最有效的一个方式，不管他是要做指模，他要做这个植牙，或者是要做这个疾病的诊断，通常就是让他清照一张 X 光片。简单的是单颗牙的 X 光片，复杂一点是所谓全口片，或者是我们刚刚所提到的电脑断层。那特别是如果你提到所谓 3D 建模，或者要做属于他自己专属的这一些植入物的时候，3D 建模是非常重要的事情，因为那是 specific 专门 for 那一个 patient 的。所以这一些基本的一些影像概念，我会在这个第十三周、第十四周到第十七周里面，让各位了解影像跟程序员的关系是什么。那如果你学会程序员，你也了解电脑的基本架构，你会明白这一些所谓护士 supposedly 这是 forbidden 哦，在台湾的法规里面应该是只有放射师可以去拍片子，但是现在所有牙科诊所都是工读生或是护士。拿着那个片子进去找，那是违法的事情，但是大家都这么做。好，这些你拿到手上的片子到底可以做什么事情，电脑可以帮你做什么事情，是我们会在这几周展现给各位看。那我本身的这个 background 其实是学这个声音影像，所以我其实也会在第十四周的时候，我会花一周的时间跟各位介绍一下 image principles， 也就是说未来各位一定会在你们的专业科目里面学到成像原理，但是我会用不同的方式跟各位说明一下，就是后面我们主要处理的影像它的一些基本的这个 concept 是什么。那我们后续为什么可以用程序员的方式对这样的影像做处理，是因为影像具有某一些基本的特性，那我们会在那一周做一个介绍。那我想第十七周这个我会举一个，当然我会用正常的 case， 我会用正常的那个影像请我的这个同事去做一个 3D 的一个 printing， 那让各位看一下他能够做到什么样的一个情况。好，所以这个是下半学期的部分，都是 for dentist， 所以如果你是医技或其他医工的学生，就下礼拜就不要来了，赶快退选。你可以选其他的，还有那个什么生殖所也都有计算机概论，对，不要选这一堂，这堂不适合你们。Right. 好，我很讨厌浪费学生的时间，所以跟你无关，你就那个。那期末考考什么？选择题，好，就选择题。那选择题反正就是这学期里面我们提到一些基本概念。那对我来说，你们学的会或学不会，或是想听不想听，上课要睡觉或是要翘课，对我来说一点关系都没有。那选择题的目标只是因为它必须要打成绩，所以我必须要让你们分个高下才能够把成绩交上去。所以我想这个是你们稍微了解一下在这学期的评分方式哦。出席率 30%， 因为它是必修课，那这又是这个学校的规定，但是
修过我的课的同学都会知道，其实我所有课都会有所谓线上 video。那原则上很简单，因为其实各位是大学生，因为大学生其实比很多人都忙，你们要家教，有时候会有那个系队要比赛，有时候晚上会有 game 要玩，所以隔天起不来都很正常的事情。那就算来了，反正你也在睡觉。那问题是我的 mindset， 我的想法只有，如果你们需要这个知识的时候，你们能够找到它。所以每一堂我所上过的课都会有线上的录影。那先给各位看一下我的网页哦。我的网址各位可以稍微记一下，它是 www.ym.edu.tw， 就是阳明的网页，然后在后面斜线加上一个破折号，然后 CFLU， 就是 CFLU， 就是我这个姓名的缩写。那你就会进到我的网页。那我的网页里面呢，其实你可以看到在 Teachment TUS 里面有非常多不同的课程，可以点进去看啊。那里面你们的课程其实在第三门课，就是计算机概论是辅牙医系的这一门里面会有这个不同的内容。那因为这个是新学期开始，所以现在目前里面都还是空的啊，你只看得到我们这个课程规划表。但是我们每个礼拜上课的讲义其实也会在上面，像今天的这个上课内容其实也都在这个网络上，所以如果你们有想要 print out 的话，可以自己来做列印。那我们先看别门课，如果说你今天看一些其他我已经开过的课，比如说大学部的课程，随着每一堂课的增加，我会将每一周所录制的这个影片跟讲义都会一并上传到这个上面来。所以你可以注意到每一堂课里面，比如说第十周啊，你就会注意到它会有所谓课程讲义。那因为这个是一方系的国考课程，所以它会有国考题。那下面就会有我们上课录制的一个内容，那你只要点进去看，你就会看到很讨厌老师在你面前讲话啊，这个声音好像很小。sorry， 不小心按到了，再一次。那我们在那个上一次的课程，已经把这个所谓 data space，所以原则上它其实就是我刚刚说我上课会录影，在 case space 了解，就是对我来说，我会把每一个学习每一堂课，既然我已经花时间上，我会顺便录制成一个线上 video， 经过剪辑之后，我会把它丢在这个特定的连接上。但是当然，你会告诉我是计算机概论，谁在复习计算机概论？当然就没有了。那whatever， 如果你刚好 miss 了几堂课，你觉得是有用，或者是这个你想要推荐学弟妹听的话，这是一个 option。我只是说这是一个选择，没有人 force 你 to do so。好，所以对我来说，我不 care 出席率。其实这个你不来上课，我一点都没差。我也不太喜欢点名，一点名就浪费我十分钟的时间了。所以这个出席率我不 care， 但是因为学校的规定，就是你缺课也不能太夸张，18周课你至少不能少六周嘛，这个是 maximum 嘛。不能少六周，所以你只要不超过三分之一，就是，我只有一个简单的规则，就是你们缺课的时候，不要同时，比如说一半学生都缺课，那这样我不点名，好像对不起剩下的学生。通常如果你们谁要旷课、缺课、睡觉的话，跟其他人安排一下，就是这一周换我，这周换我翘课，然后其他人不要翘，至少让我觉得眼前有30个人以上，我就不会点名了。但是这个有的时候会就只有20个人坐在那，不点就好像对不起那20个同学，然后每个人都眼神告诉我说：“老师，你这堂课不点名，对不起我们。”那我就只好点名。但是只要我点名了，你的缺课就会扣分，这是不得不的事情。所以拜托各位，如果你要缺课，我不 care， 但是请你注意两件事情。第一个，请你稍微告诉我一下，因为如果你出事，我要负责。那第二件事情就是，请你不要出事，这样注意安全，不然我真的要负责。所以拜托，这个是我唯一的要求。但是如果你有那么一点兴趣的话，请你回去线上看一下影片，就是不管你们在哪，我都在那，好不好？就是你就上网就会看到我。好，期中考我刚刚提过了，期中考很简单，各位会在期中考的那一周带着 notebook 过来，你们会在事前分好组，每一组4到5个人，不要10个人一组，因为5个人都在跟我混水摸鱼，所以每一组4到5个人一组。那在当下我会告诉你这个我所给予你们的金额跟需求，你们要在很短时间内，大概10到20分钟内选配出你们认为好的电脑。那这个动作我们会 repeat 大概3到4次，按照不同的需求跟价格让各位做一个这个竞赛。那期末考很简单，就是单选题，那题目不会太多，保证各位半小时内一定会写完。那目的只是希望让各位看一下各位对这堂课有多了解。这个不是对各位的评分，是对我的评分，因为我要了解一下我所设计的课程内容，各位能不能够catch 到至少60-70%以上的一个内容。所以我想期末考都会是单选题，题目不会太多，各位就是原则上考完就一定会及格，所以这门课应该不会当人，除非你真的就是如第一点我所说的，你缺课缺得太夸张，夸张到你旁边同学都忍不住举手告诉我说，老师有个人根本从一开始就没来，那我就只能把你当。参考资料，
计算机概论的参考资料对各位来说只是装饰用的，但是如果你真的有兴趣的话，有三本书各位可以参考一下。第一本是对所谓电脑结构的一个语文教科书，第二本书是对牙科常用到这个，特别是我们刚刚说 3D 影像空病 image 这本教科书。那第三本是程式语言 MATLAB， 这个是目前在阳明里面大概最推广的一套程式语言 MATLAB。 那阳明也有买完整的版权，这个是其他很多学校是没有做，但是阳明是有砸大钱把 MATLAB 的完整版权都做下来。各位最常听到的程式语言应该是 C 或者是 VC、啊、或者有人可能说 VB 或 Python， 那但是那一些都是比较偏向对于各位来说很难学的程式语言。原因很简单，因为程式语言也有分所谓的层次高低或是阶层的高低、哦、所谓越低阶的程式语言代表是它越贴近机器听得懂的话，但是你越看不懂越不会写。所谓高阶程式语言是越靠近人类的语言你越容易学习它，但是它距离这个机器的核心语言越远，所以它的运行效能会稍微差一点。 MATLAB 就是属于高阶程式语言，所以它是在各个不同领域里面，包含声音、包含医学、牙医、影像，甚至我们说这个医技里面的这一些所谓 gene analysis、protein analysis， 甚至我们说这一个在 financial 里面所谓金融的股市的市场预估啊，或是这个所谓我们做在教育学里面的所谓学测分布统计，或是学测的这个指标分析，通通可以用这一套来做，因为它拥有了数万种不同的 toolbox。 所谓 toolbox 就像是你手机里面的 app 一样，如果你有了一支很 fancy 的叫做 iOS 的这个我们说这个 Apple 的，比如说 iPhone 7好，你装好你的 iOS 10好，但是你没有任何的 app 可以用，那支手机等于是白买。程式语言是一模一样的，我们说 MATLAB 或 C 只是那个程式语言的名称，但是这个程式语言的底下拥有多少的 toolbox， 所谓工具箱或者所谓的应用程式，决定了这一个程式在所谓不同领域使用的一个方便度跟价值。那 MATLAB 就是一个在各个领域里面的呼声都非常高，而且非常容易学习的一个程式语言。那这个也是我们在阳明里面特别买的所有版权的一个很大的原因，因为是几乎所有的系所都可以使用它。那我们也会在这学期里面去示范一下 MATLAB 的一个程式语言跟程式界面怎么样去帮助各位做所谓牙科影像的一些处理跟这个 3D 建模的一个部分。好，所以那个我刚刚所说的网址在这边啊，这个就是请你进到我的这个网页之后，因为我都是写英文的，所以请你进到我的网页之后，我刚刚说你可以从这个 Teaching Materials 里面去找计算机概论，或者是右上角有一个快捷的选单啊，里面有一个 Teaching Materials 的部分，请你去选到这个 Computer Architecture， 这个就是你们那个课程内容。那你一样会看到就是佛牙医系的这一门课程内容。好，到这边有没有问题？哦，我们今天讲完就下课了，我没有打算要那个上满到十二点，这只是一个 overview 的一个课程。接下来的四五张 slides 跟各位简单介绍一下，我们在这学期的课程里面，每一个 topic 我稍微用一张 slides 跟各位说明一下，我们大概讲哪些事情哦。来，第一个，我们说过在上半学期最重要的事情是各位要了解你手上电脑是怎么组成，跟未来如果你要选购电脑的时候你要做到的事情是什么。所以我们来看一下这个认识电脑组成的部分哦。那不管是你们自己在你们这个宿舍里面最常所使用的 notebook， 它其实都可以拆解成非常多不同的构造，包含我们其实一般所认识的荧幕的部分、键盘的部分，甚至我们所说的有主机板的部分。主机板上面会有所谓的 CPU， 会包含它的一些，比如说它有外接的独立显示卡的话，还有记忆体，通通都会安插在这一个我们所谓的 motherboard 主机板上。那在我们所谓桌上型电脑这一个每一个组件的这个配置就更为明确了，因为我刚刚说过，笔记型电脑，你看每一次推出都跟手机一样，大家去猜它的尺寸是13寸、12寸、11寸，今天的厚薄是多少？大家永远都在追求薄，但是大家不知道超过一米，超过应该是低于一公分以下，那个电脑其实是非常脆弱的，其实没有必要一直追那个薄。那在那么小的空间内 ，notebook 为了把所有元件给塞进去，通常都是所谓客制化的零组件。所以这个通常就是它没有所谓共通性，也没有所谓的扩充性。通常如果你买你 notebook 出了问题，挂掉就挂掉，你没有办法自己维修，没有办法自己升级，它是非常非常有限。通常能做的事情就怎么样？比如说这一台其实是 Samsung Series 9的一个电脑，坏了，你就只能拿到他们的这个维修站，跟他说我的电脑挂了，他就会告诉你两件事情：第一，费用是多少钱；第二，你的硬碟里面资料全部都会被我删掉，你要自己先做备份了。
那这时候你就会很无疑的看他说，我电脑就打不开，你叫我做备份，他就会说抱歉，因为先生你平常没有备份习惯，那是你的问题啊。所以通常这些情况，如果你会最基本一件事情就是所谓拆电脑这件事情，你可以很容易的把那个硬碟给拿出来外接到你同学的电脑上，你可以很容易的把资料都备份好之后，再把这个硬碟插回你的笔记电脑里面再去送修，这是一个大概只需要一分钟的事情，拿个螺丝起子拆开拔出来插到你同学电脑上，非常简单的事情，但是大半人都不知道怎么做。所以其实在我们电脑里面都会有一个是硬碟的部分， notebook 一定会有，只是 notebook 所使用我刚刚说过都是为了追求小的 2.5 寸硬碟或者是所谓固态式的硬碟，这个我们在之后都会谈。那在真正的桌垫里面，就像这个各位应该都知道，电脑桌上型电脑就是什么，就是一个黑色的，就是一个 box， 或者我们说专业里面的 case， 就是一个机箱啊。但这个机箱里面其实也充分的安排了不同组件的位置哦。桌上型电脑因为它的空间够大，所以它要求的是效能跟散热，它 care 这两件事情。各位就可以知道，就是我们的手机也好，有的手机还会爆炸，就像是什么三星很可怕。那这个桌垫既然不 care 空间的话，其实如果我们能够让电脑在运作过程中把热都排出的话，它的效能是可以 drive up 非常高的，是可以维持在非常好的一个 level 上。那通常电脑的效能会需要电源来支持，会有所谓电压。有了电压来 support 效能之后，就会什么？就会产热。所以这三件事情其实绑在一起了。当你今天追求一个极致轻薄的笔电，然后它的这个效能是非常好，那是不可能的事情。至少现在的这个技术是做不到的。所以通常我们真的在了解了电脑组成、跟价格配置，还有这个效能之后，80-90%人都会选择桌上型电脑，你根本不会选择笔记型电脑。我们做一个简单的调查，虽然各位都是买笔记型电脑，但是你的笔记型电脑在一个礼拜以内会离开，一个礼拜平均每个礼拜而言会离开你的宿舍一次以上的人举手，我看一下你的 notebook， 我看得出来你已经带来上课，应该就是会离开啊。所以除了他之外还有谁？我看好，还有你，还有另外一同学，所以五位以下，我想，或者其他人不敢举手，那我们 double 十个人以下，就是说在你们将近50位同学里面，只有1/5的人买了 notebook，但是几乎都放在桌上用，这是一件非常 ridiculous 的事情。各位知道 notebook 英文叫什么？不要跟我说 notebook， 我说另外一个名字，叫做 laptop。什么叫 laptop？laptop 叫大腿 ，top 叫做上面，就是放在你大腿上到处跑的一个东西。但是各位很神奇，各位都是买了 notebook 之后放在自己的桌上用，这个是现在大学宿舍里面非常 ridiculous 的一个现象，就是好像你买了一只极致轻薄的手机，号称可以放在我的口袋里，但是我永远都放在桌上一样无聊。跟另外一种情况是，大家都追求极致大的屏幕，比如说我的手机有11寸的屏幕，超棒，那叫做平板，同学，那叫平板啊。当你的手机进入到你的口袋里面，那不叫手机，那叫平板啊。所以其实各位要了解一件事情，价格、外形那些东西都跟一件非常重要的事情有关系，叫做需求。如果你连你的使用需求跟你的使用的方式都不知道，就傻傻的像一般的大学生一样买了一堆 notebook 放在这个宿舍里面，是一件非常诡异的事情。因为你花了 notebook 的单价一定比桌垫高，因为它要做的轻薄跟小，但是效能一定也比桌垫差，而且容易这个散热不佳。所以综合以上的条件，还包含我刚刚说使用上的经验哦，荧幕通常最大了不起13寸，现在应该很少人买15寸了，那个 book 大概就13寸，角度是非常受限，因为你使用 notebook 的时候，你必须要正对着它，而且用这个所谓俯角的方式，大概15-30度。这个使用久了之后，你看觉得脖子酸。另外一个键盘小，当你追求极致轻薄的时候，你的键盘跟着缩小，没有所谓人体工学，所有指尖的间距都非常小，所以用久了之后，你所有的身体都不舒服，你的眼睛也不舒服，脖子也不舒服，你的手也不舒服。但是你砸了一个5-6万块钱买了一个你号称最佳的notebook， 从来不带出门使用。你们唯一带出门这个时候，就是很方便，是我寒暑假的时候可以带回家，就这样子。但我可以告诉各位，如果你会配的话，一台 notebook 的钱，你可以买2台桌垫，分别放在你家跟宿舍里面，不需要做这件事情。所以我想，这堂课我们会有10%在介绍电脑组成的过程中，60%以上的时间，我们会以桌上型电脑为例。那桌上型电脑的所有元件都是微型化跟客制化之后，缩到一个小小的这个，类像平板这个空间里面，这个是一个非常 general 的概念。所以各位在学习的初期不需要去学 notebook， 各位要学的是 desktop。 但是 notebook 的一些使用技巧，包含我跟你刚刚所提到的，比如说 notebook 其实可以做的事情就是扩充记忆体，这大概是notebook 你唯一可以做到的事情，就是扩充记忆体，跟另外一件事情就是拆下硬碟。当你的
这个电脑要报废的时候，请你保留硬碟，或是当你要送修的时候，请你先把硬碟拿出来做备份，再去做送修，那可以免除你很多资料消失或资料外泄的一个情况。那当然，如果你的笔电坏掉就是因为硬碟坏鬼的话，那很抱歉，你就不用备份，因为就是硬碟坏掉的意思。所以我想各位要明白，一台电脑为什么可以正常运作，它需要哪一些 essential 元素，就是各位在这学期里面必须学会的。那我们所谓的电脑规格或电脑的售价，就跟每一个元件的优劣有关系，但是不代表你们在使用过程中需要让所有的元件规格都在 top， 那叫浪费钱。你要了解你所需要使用的方式，比如说你是一个从来不打 game 的人，你只是一个希望你在上网看影片，或者你说做报告，或者是在这个弄 Facebook 都是非常 smooth 的开机跟关闭的话，那显示卡你可以把显示卡6000到10000块以前全部省下来，去升级你其他一个配备。所以这是一个非常重要的观念。如果你知道选择的话，你其实可以让你的电脑在有限金额内非常非常非常的划算啊，这是各位必须要做到的事情。所以对于各位来说，通常我们要买新电脑的时候，你第一个就会在页面上看到这个东西。各位看得懂吗？处理器，不要跟我说中文看得懂，叫处理器，晶片组不是？谁知道处理器后面那一串东西代表什么意思？大家会说我们一定会用认得 i7i5， 可是上面没有 i7i5， 什么是 Xeon 不知道？好，这是 Intel 的另外一个型号，我们之后会介绍到底不同型号是什么意思哦。那记忆体里面，各位都只知道这个 GB 数越高越好。这是32G 一定比16G 好，但是记忆体其实更 care 除了容量之外，还 care 速度。速度要看哪一个数字，我不知道。好，硬碟大家都知道，硬碟当然越大越好。哇，它家是4T，我只有1T，我就有点自卑啊，不是。如果你今天用的是固态式硬碟，跟所谓这个所谓沉轴式硬碟又有什么不一样？它们各有什么优缺点？那通常固态式硬碟就是所谓中端 notebook 里面体积小，怎么摇都不会坏那一种，但是很可惜。它最大的缺点是：第一，容量小；第二，有读取速度的限制。所以各位有些人可能会常喜欢使用所谓线上听音乐这种软体，比如说 Spotify， 比如说 KKBox。但是其实像 Spotify 这个软体，它之前就在去年的时候爆出一个新闻，告诉各位说，如果你是持续在收听 Spotify， 甚至你只要电脑开机，你都会造成你硬碟寿命大幅的损伤。为什么？因为这个程式写得很差，就算你没有听音乐，它每天会在你的电脑里面，只要你一开机哦。它每天读取你的硬碟重复这个数万次以上。那我刚刚提到固态式硬碟有个致命的缺点，就是它有限制读取的次数，就像你的 USB 一样，它有这个所谓读取速度这个限制。所以当你今天每天只是听听 Spotify， 就发现我的寿命别人可以用了5年，我只能用1年，你就知道是出了什么问题。那当然这一个很严重的 bug， 后来他们在下一个版本内就做了一个修正。所以我想有一些事情，如果你连硬碟的规格都不知道，你只知道追求所谓几 T。那是一个非常非常肤浅的事情。同样叫做2T 沉轴式的硬碟，价格可以差非常多，跟转速有关，跟保护有关，跟它的散热或规划有关，所以这些都是各位必须要学会的。好，显示卡读取晶片，甚至我们说一些这个所谓插槽，就是所谓的 IO， 比如说有几个 USB 孔， USB 孔里面又分所谓 2.0 3.0 3.1， 可以充电不能充电。那甚至我们说后面的网络接槽、投影接槽 VGA DVIHDMI， 这些都是常听到，但是你们都可能不太懂的事情。有谁知道我刚刚说那三个怎么不一样 ？VGA、DVI 跟 HDMI。好，非常好，所以各位必须要修这个。我的天哪！好，下一个我们会谈到认识电脑组成的第一步，其实不是真的就叫你们去采购新的电脑，是先从你们手上你已经拥有 notebook 开始。我会先问各位，请问你们电脑的规格是什么？通常大家就会支吾说，当初我去买的时候，店员好像跟我讲说是什么 i7 配什么什么什么东西，大半都是这样的一个反应啊。但是问题就在于，如果举个最简单的例子，如果有一天你有钱买新电脑的时候，你一定会怎么样？凭借你旧有的经验去做新的选择，这是大家的选择。比如说，我最早的第一只手机是索尼的手机，我买了之后就再也没买过索尼，因为我花16000块就买了一个大概半年之后就基本坏掉一个手机，后来就从此之后就只用 iPhone。因为大家有一个所谓经验的依据，就像 HTC 号称旗舰机，但是半年之后速度就会慢到跟乌龟一样慢啊。所以这些都是所谓使用者的经验，但是经验来自于什么？来自于你对你手上硬体的一个认知。如果今天你要换了一台新的电脑，你总是要知道我现在的使用经验其实是因为我手上电脑是什么规格。比如说我手上电脑是 i3， 处理器是 i3， 那我就知道 i3 真的是有点慢，是不是我下一次应该选择 i5 或 i7？
所以 at least 的第一步是你要先知道我手上所拥有的电脑规格，或者是它在做这些我日常作业，比如说看影片啊，为什么每次影片都 lag？ 为什么连播放一个高清的画质的影片都不顺啊？是不是你硬碟的读取速度不够快？好，所以这些东西就是你怎么样去查看你电脑基本规格，这是不用装任何软体，你的 Windows。哎，对啊，我在调查一次，刚刚说使用 Mac 只有他之外还有谁？只有你嘛？好，因为我个人不管 Mac， 所以这堂课跟 Mac 一点关系都没有。你可以，大家把那个我们说翘课机会都让给他好了，因为他上这门课一点用都没有，所以他先占一个 quota， 剩下再分给其他同学。就是如果你是用 Mac 就别听了，虽然那个组成元件是一样，但是我所听到的一些操作技巧或是一些这个软体的界面其实都是以 PC 为主，那没办法，因为 PC 还是现在主流。所以你要如何在不安装任何全新的软体之下，你就可以马上了解我电脑效能。举个例子来说，各位都知道工作管理员，好，各位都知道工作管理员。举个例子来说，当我现在在上课的时候，其实我的电脑到底花费了多少资源在我的这个讲课过程中？那其实说讲课，应该不太公平，因为其实播放同影片之外，我同时还在录制声音跟录制这个 webcam 的影像，所以各位可以注意到，其实以我现在的这个使用率来说，我的这个 CPU 就是我们所谓的这个核心处理器哦，它在这个情况下其实会一直在这个大概6%到10%中间做一个震荡。好，那你可以注意到说这个我的这个 memory 总共我这一台是有 8G， 它其实用到大概 2.7G。 那你可以试试看，我在玩游戏的时候通常会标得更高，比如说用到6G 8G 不等，所以有些人其实一进游戏就跳出来，不是有人给你搞怪，是因为你的记忆可能不够或者是 something else。 那很重要的是这个你的这一个硬碟的部分，像比如说录影这件事情，或是如果你今天未来你想要帮你的牙科诊所去安装所谓监视器的时候，你会选择硬碟，选购硬碟。那硬碟必须要耐操，因为所谓监视器这种东西是24小时一直在录影跟复写的硬碟，所以它必须要耐操。所以现在其实在硬碟设计上都有 for 所谓伺服器用的硬碟， for 游戏专用的硬碟， for 监视器专用硬碟，跟 for 一般企业用的硬碟，所以这些怎么挑选也是各位必须要了解的。所以 so far 我对于我的电脑非常满意的原因，是因为它在我上课录制影片过程中，它的一个负载量是非常非常低，大概 10% 都不到，所以对我来说这台电脑是非常满足的需求。但是当我在跑程式的时候，这台电脑就完全不及格，因为它的机体完全不够。像我们中央电脑大概机体是 32G， 但它只有 8G， 那很多大的影像或是运算它都做不到。那我们说其实电脑的组成或效能其实有更进阶的方式，你只要当做一个 很容易的这个免费甚至免安装的这个软体，你就能够像荧幕上所看到的，从非常 detail 的数字上去 check 你的CPU， 去 check 你的这一个主机板的型号，或者是 check 你的这个显示卡的一些规格。那这一些就像我刚刚说，它都会成为你下一次选购东西的一个依据。你绝对不会傻傻的花了几万块之后发现我买回来的 CPU 跟显示卡是跟前一台一模一样，那你干嘛花钱？所以这个东西请各位要了解，这个我们也会稍微的这个示范给各位看，也会让各位了解上面这些数值代表什么样的一个意思。那在其中的时候我们会用到这个东西，这个其实是现在你只要随便在这个网络上，你随便打开 Google， 这个是未来各位都可以做的事情哦。你只要随便去打上一个所谓电脑线上估价单，现在有非常多的商家都提供这个东西。好，有非常多不同的那个，我们就挑第一个看一下。你会注意到电脑的价格跟规格浮动的非常非常快。当你号称说你在使用 i5 很厉害的时候，可能第八代的i7 就出现了，第八代 i5 就出现了，所以这个电脑的进步速度大概每半年，最慢每半年到一年就会更新一个世代了。所以你怎么样一直去持续 catch up， 就是了解现在的规格跟现在的价钱，你需要这种所谓线上这个估价的一个页面。那其实很简单，你看到这个上面的估价面会有不同的品项，比如说处理器，好，比如说这个给我放大，比如说我们说左边的这一个处理器、主机板、记忆体、内建硬碟或固态硬碟、显示卡、萤幕、这个机壳或是电源供应器，这几项通常我们在配一个电脑的时候一定会考虑的。那它都是下拉选单，你可以选非常非常多不同的品项。我们到这个页面上看一下，
比如说我的这个处理器哦，你看它这个下拉，它就有非常非常多不同的规格跟选项。我不是要说服各位成为宅男或宅女，我的目的是要告诉各位，其实，在你买电脑当中，你有太多太多的 option 可以做选择，但是你只需要掌握到一些基本原则，其实你可以很容易的在家里就配出一台价格合理而且性能非常优秀的这个电脑。那等你选择完之后，你就 print out 这个估价单，带它去任何一家电脑，你只要跟他说我要这个型号，他就告诉你它的价格是比线上报价高或低，你再决定要不要去做一个采买的动作。这个 supposedly 才是一个现代人买电脑的一个方式，不是像各位的这个网络上打开 PC Home 24小时就从价钱从高排到低，就是在你爸妈的预算里面就买一台，不是这个样子的。好，所以这个是我们期中考用到的东西，也会在课堂上跟各位做一个介绍。那其他一些使用技巧其实包含了，一旦我的电脑买回来之后，我通常面对的第一件事情就是我装了一颗新的硬碟，但是硬碟都侦测不到，我号称 4T 可是我半 T 都用不到，是怎么回事？好，是因为你没有做这个硬碟的这个分割。那甚至我们说硬碟的分割里面，两 T 以下硬碟跟两 T 以上的硬碟，他们必须使用不同的这个分割的一个格式哦。那它在两 T 以下是用传统，但是两 T 以上你必须要用新的分割格式，它才能够侦测到额外的空间。所以最常碰到的是，我买了一颗三 T 的硬碟，结果回来怎么样，我都只能割到两 T， 剩下一 T 就是无疾而终，不知道为什么，那是因为你用错格式哦。那硬碟的规划怎么去做，我们都会跟各位做介绍。另外一个就是我们说，一个新的电脑回来，怎么样去设定它连上网，连上学校也好，连上宿舍也好，因为目前的各大专院校都会有所谓绑 NIC、绑 IP 的一个动作，也就是每一台电脑就要对应到一个固定的 IP。那另外一个情况是说，有的时候你会碰到一个情况是在你们家里面，通常我们在家里面只会牵一条网路线。什么叫牵一条网路线？就其实你只会从中华电信或是从其他什么 BB 宽频那些拿到一个付费的一个好像地址一样，我们叫做网络地址，叫做 Internet Address， 或者我们说这个 IP 啊。但是问题是你家里面有六台电脑，我总不能申请六条线吧？谁家那么有钱？所以通常你要做的事情是一个固定位置进来之后，你要做所谓 IP 分享的动作，就会有所谓路由器。路由器就是把一个固定的 IP 分成数个使用者可以使用的这个假的或虚拟的 IP。那这怎么做设定跟怎么做连接，是未来各位在你们诊所里面也会碰到。当然你可以说交给 IT 干来做就行，但是我想这还是蛮重要的事情。在宿舍里面也是一模一样的道理，如果你想要帮你的印表机跟你的笔电都连上网，除了申请两个 IP 之外，你可以做的事情就是用一个 IP 接所谓 IP 分享器，就可以做到这件事情。好，那再来是现在一定要学会远端连线跟这个云端空间的一个部分哦。举个例子来说，就算我现在是站在这个讲台上，稍微消失一下，我其实是可以离开我的电脑前面去做一个远端遥控的部分。那各位最常听到的，各位你有听过 Chrome 也可以做远端遥控吗？有多少人在用？举个手看一下。但刚才这样简单，像有的时候你其实是可以用着你的手机，你走到教室里面都可以去看一下你电脑现在发生什么事情，或者是remote control 你的电脑去做，一般是帮别人解决问题。比如说有的时候当女舍里面的某一台电脑出了问题的时候，男舍某同学接到电话，你们可能这个选项就是溜到女舍里面去帮他修电脑，或者是女生把电脑搬到男生宿舍里面，但这很危险哦，把电脑交给别人是非常危险的事情，因为他可能在你电脑上装了很多不同的东西啊。你可以让它远端到你的电脑上，所以你可以看着你的荧幕，让它帮你的电脑做一个维修，所以你可以知道它在干嘛，它也可以不用进到你的房间里面来。这是一个非常基本的一个方式，就是远端连线其实最早的开发是 for 那一些伺服器的维修人员在用的，因为你不会每一次都进到机房里面去做机器的维修，你一定会在任何一个地方、任何一个角落都用远端连线到机房里面电脑做维修，所以你要帮其他同学修电脑是一样道理，你只要远端连线到他的电脑上，你就可以帮他修电脑，这是非常基本的一件事情。好，所以我想一些其他医学我们都在这个学期里面做介绍。那程序语言的部分呢？刚才上来说，我刚刚提到我们会用 MATLAB 这套软体做一个例子。那其实我们会以几个不同的一个层面跟各位做介绍。一个程序语言其实可以帮你做到很多不同的事情哦，包含你的档案整理，包含你的这个当一个高级的工程计算机或者是解方程式。你会说这东西跟我有什么关系？举一个简单的例子，对牙医师来说最重要的其实就是空间。什么叫空间？影像上的空间。当我们今天要做所谓病灶侦测或者要做所谓植入的时候，我最 care 是在 3D 影像上特定一个位置的空间的大小跟某一些 target 之间的距离。那这些东西其实说出来就是各位高中所学的什么
空间几何，或是平面几何 ，anyway， 那这种东西，各位现在谁会拿起这个纸跟笔来算什么方程式的平面？平面方程式叫做 ax 加 by 加 cz 等于 b， 然后在平面外的一点到这一个平面上距离多少，已经没有人在算那个公式了，通通都是交给计算机算。计算机可以帮你算非常复杂的，所以你不会在一个牙科病人到你的这个，都会躺在你台上的说，等一下我算一下你的距离，没有在玩这种东西的。所以计算机都会帮你做这件事情，这个是甚至比较高阶的一些偏微分或微积分都可以做到。那我们所提到的影像的处理、讯号的处理，甚至我们说资料的输出，那很重要的一个三维物体的一个绘制、二维物体的绘制，就图表的绘制，甚至我们说在科学上非常重要的统计分析跟生物资讯的部分，其实 MATLAB 这套软体通通都可以做得到，这个程式语言都可以做得到。那原因很简单，就是因为它囊括非常多不同的工具，像 Toolbox 或是你们所认知的 App， 就是软体程式这样的一个概念。所以我想我们在这学期的这个后面几周，我们会提到这个亚克影像的原理哦。那原理部分不会讲到很深，因为我只会 pick 在这堂课跟你们切身有关的一些部分做一个介绍。那根本上来说，在比较昂贵的牙科诊所里面，要比较好的诊所才有，会有这一种类似像我们所谓电脑断层，但是 for 这个头部或脸部在用的这一个 CT 哦。这个 computer tomography 就是这个电脑断层哦，它可以在 rotate 180度之后去重建你的这一个 3D 的一个影像。那当然你要得到这个影像之后，你要知道哪里是哪里，你必须要对 image 上面的 atlas 有一些概念。什么叫 image atlas？ 我们看到一个物体的时候都是 3D 的哦。但是当我跟你说我今天把每个东西都变成剖面，所谓的 3D 影像都源自于所谓断层影像。断层影像就是当我今天我只把我的脑袋的某一个横切面取出来给你看之后，你能不能指出来这个横切面上的哪个位置是什么结果构造，这个是需要做学习，这个我们称作是这就是所谓 tomographic， 就是所谓断层影像的解剖学。就像是这个是其中一个CT 影像的切面，你怎么样知道哪里是指哪里，这个是必须做一个学习的。那当然这个部分你们都有专科老师教你们，我只会带你们 go through 一次。那影像的这个处理怎么样从这样的一个我们说得到的一个 CT 影像上让电脑能够extract 出，就是找出你真正感兴趣，比如说牙齿跟这个齿龈的部分，哪一些是你感兴趣的部分 ，label 成不同的颜色，将这个部分呢重建成是一个 3D 的影像。所以这个其实就是这一个受试者，这一个病患，他其实正常人啊，正常这个正常人他的一个全口的一个牙齿的一个 3D 模型。那你可以将这个 3D 模型的这一个我们说它的点跟面的位置丢给 3D printer， 所以它就可以帮你 print out 出一个非常漂亮的纸。那现在的 3D printing 非常厉害，它不只是忠实的按照你的这一个形态去做列印，它还可以选材料，所以你的这个牙龈的地方可以是软的材料，你的牙齿的地方可以是硬的材料，它可以一点都不差的帮你 print out 出来一个非常真实的一个齿模。最后一页，所以我想我不知道各位原本就这样对这堂课有什么期待啊，但是我只能说你们所想跟我要给你们不太一样，所以请各位了解一下，如果你们觉得这堂课你们打算要坐在这边，比如说按照规定我们说18周里面你要待这个12周以上，既然你要花12周的时间，请你了解你要学会这两件事情，拜托各位，就是学会基本的电脑知识跟使用技巧，然后第二部分请你学会程式语言跟牙科影像还有这个 3D 模型之间一个基本的关系。那我想这个会帮助各位在你们之后的这个专业科目的发展会有一些这个打基底的一个。好，有没有问题？